我们家这个吊床小小年纪就承受了不该承受的重量，这个煤气罐罐每天都要蹦上蹦下，要不是吸盘结实，估计早就摔成个猫吃屎了。这款两用小吊床帐篷式隐蔽性更好，让猫更有安全感，还可以在上面磨爪子。吊带式视野开阔，方便我吸猫。我家猫很喜欢躺在吊床上晒太阳，多晒太阳也可以增强猫的免疫力，让猫不得猫癣。这俩货要因为抢吊床打起来了，不说了，我要去拉架了。